我们理学院的同仁，然后学校可能有一些同事，然后有各位同学，我们时间稍微晚了一点，因为可能有的同学还在刚下课，还在走过来。我们今天非常高兴啊，真的请到国内科学界的一个传奇人物啊，我们很荣幸邀请到林孝兴教授来帮我们做一些介绍。他今天是把整个的时间用这个历史做这个记录，然后呢，我们宇宙洪荒，我们目前现在所在的位置，知识洪流滚滚而过，我们要在这个学习上要往哪个方向走？今天林教授会把他的终身的经历简单的跟各位介绍一下哈。所以那我就不多说话，因为已经花了很多时间了。我们欢迎这个林教授帮我们讲，今天他要介绍从历史纵切面和知识横切面，看这个阅读科普书籍。好，我们欢迎林教授。谢谢。好，易主任啊，还有祝老师，还有在座各位啊，对这个题目有兴趣的朋友哈，大家早安。那个我今天很高兴啊，事实上是很荣幸的能够来这边，因为过去我有幸几次来到这边，对这边的那个做了很多很好的那个实验，有些东西我自己都不懂，看来了我自己都学到很多，那所以来到这里实在是啊，觉得我常常在想说，如果小时候如果能看到这些东西，我实在是会觉得是啊，这真的会非常的兴奋啊。可惜现在年纪已经大了，但是即使呢年纪大来到这边看到这些东西，我还是觉得非常的啊，觉得非常受启发。那所以很高兴有这个机会来到这边跟大家那个交流一下啊。那我今天谈的一个题目是啊，大概一开始的时候，你们这个整个主题是一人一科普，人人聊科普啊。那么这个东西啊，或多或少也许是那个前年科学刚四周年的时候，我们就有发起一个阅读科普书籍的一个计划。当时我们的口号就是，一人一科普，人人读科普嘛哈，而且还是人人聊科普啊。那今天我们就来一起聊一下。那么在这里，我当然就要想到说。科普书籍，我想可能在座大家都是这方面都很有接触，甚至都很多地方都很有一些心得。那我在这里，因此只希望能够跟分享一下我自己个人的一些浅见。那我浅见就是说，我觉得阅读科普书籍来讲的话，怎么阅读法啊？我想是从这个角度来考虑。那或者科普书籍就它的性质来讲，应该有一些怎么样的一些不同的类型？那大致上我想说，有些科普书籍比较是叙述或介绍一些科学知识的一些或科学观念的一些发展，就是比较是属于历史纵切面。那有些呢则是比较是对一些科学知识在当下在任何一个时间点，在当然那时候特别当然我们说现在当代的这个时间点里头科学发展到今在这个程度，那看它来有一些怎么样的主要的一些成果，这成果之间的关系在什么地方，因此算是比较是一种横切面。那么因此科普书籍大概有些偏重在一些历史的纵切面，有些当然偏重在一些目前科学知识的横切面。那么这两类的我想做一个对比来跟大家分享一下，看看这些情形怎么样。那对这两类东西，那我基本上大概分别那个找了一本科普书来做一个例子。那历史纵切面来讲，我主要那个也提出来就是爱因斯坦在跟英菲尔的他们在1938年出的一本科普书。那爱因斯坦是大科学家，大家都知道，可是他也写过科普书籍。其实有很多大科学家大概也都有写一些科普书籍。那么当然最有名的应该说是伽利略，伽利略早期也写过两个世界的对话，这些基本上是一种科普书籍。那爱因斯坦
他当然他的科学成就是等于说是数一数二的人类历史上，可是呢他也写了一本科普书籍，啊，这本科普书籍他基本上是算是从一个历史的纵切面来介绍一些那个科学观念跟科学理论的一些的，从这个角度来介绍。那第二个的话，那个横切面来讲，我会引用的或者会介绍的跟大家分享的就是那个 Richard Feynman， 他在那个出了一本书，英文叫做 The Character of the Physical Laws， 那中文把它翻译作，可能是为了行销那方便，所以把名称改成那个物理之美，物理之美。那其实这个东西有一点阉割掉他这本书本来的最主要的一个精神，他是要探讨的就是说科学有很多规律，这些规律有些什么共同的特征，那他是从这样科学的规律这样一个切入来展现出科学的一些特点，因此算是一个比较是横切面的一个叙述方法。所以这两本书呢都是非常有名的，我想说不定在座各位大概都已经都阅读过了哈。但是这个倒是一个很好的例子啊，一个算是历史的纵切面，一个是一个知识的横切面。那我今天就以这个东西来开始。那我们那个简报档是不是可以开始了？出来了没有？是不是？哦，还没有。好了，没关系了，等他再来。那总之，那个，科普的书籍啊，其实历史也非常悠久了。啊，近代科学刚开始发展不久，我讲到伽利略，他就是一个，也是一个非常好的一个科普家。或者说，我们从另一个角度来讲，我们知道牛顿的最主要的科学革命的是以那个，或者说近代的一个最重要的一个科学革命啊，最早的也是最重要的一个科学革命，就是那个1687年那个牛顿出版了他那一本数学那个自然哲学的数学原理。那时候自然哲学就是指物理学的意思，那数学原理那这个是就是 Mathematical Principle of the Natural Philosophy。那这一本书的出版是在1687年，那这本书很快的就产生相当引起很大注意，而且很快就产生很大的影响。那这个影响大概发展的结果，事实上就是推动了历史家就会发现它推动了18世纪的启蒙运动。有些启蒙运动的学者的研究这方面的学者，他甚至是把那个启蒙运动开始的日期就算在1687年或者1688年啊，1688年当然另外还有一个重大的历史事件，就是那个英国的那个光荣革命。但是这个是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历史事件。那么我们都知道启蒙运动过去我们都把它当作是一个政治或思想的一个运动，那其实启蒙运动主要的能会发生出来非常重要的就是由于那个牛顿力学和牛顿科学的一个的提出，或者是革命，牛顿科学的革命的出现。那这科学的革命出现它产生了很大的影响，那这个影响是包括让很多人发现说，比如说天上的规律跟地面的规律其实是一样的，所以我们现在才会有所谓的万有引力的说法。为什么讲万有呢？啊，就是说天庭上的，比如说那些行星，它的运转的规律，跟我们在地面上，比如说自由落体来也好，白的等时性来也好，或者是一个抛物线等等之类，福音相同的规律，所以才是万有。那这规律当然就是对到那个时候为止还相当浓厚的那种宗教的文化，等于说是开始产生很大的冲击。他就觉得天堂里头所福音的规律跟我们地球上这个万物的福音的规律其实都一样，都是同一个规律。那这个当然多多少少就会
促使大家去思考说，哎，天堂是不是有没有特殊的神圣性可言？其实好像规律一样，就不会觉得有特殊神圣性可言。我们都知道，在古希腊的时候，或者在任何时代，大家都觉得天堂跟人间绝对是不一样的，天堂的东西跟人间是完全不可想象的。所以古希腊我们虽然知道，从亚里士多德开始就说我们有世界万物是有四大元素地水风火再来组成的，可是他觉得天堂的东西是另外一列，所以叫做第五元素啊。我们都可以知道，从这样的一个叙述中，我们都可以看到说，古人他对天堂都觉得那里是神仙住的地方，上帝居住的地方。那当然他的规律和他的物质都跟我们地面那个俗世或者尘世或者是菩萨世界都一定有所不同，不然就没有什么天堂的好像让人家会觉得特别信那个特别期待特别希望能够死后能够到极乐世界或到天堂去，就不会有这样的一个心的。那可是如果现在牛顿上发现这两个是基本上一样，那就相当程度就开始破除了大家对这样的一个迷思。那所以对整个欧洲的一个宗教文明，中世纪的宗教文明正转型到现代的一个比较科学文明，是一个很大的一个推力。那这个推力由这个做开始出发，然后就是觉得说，这科学的知识应该让更多人知道啊。科学背后是理性，理性的观念也要让大家知道啊。理性呢，从科学跟理性就可以应用到其他地方，不仅是在科学本身，你甚至说很多我们日常生活的东西，你比如说像后来在启蒙运动的时候的一个最后的一个高峰，发生了一件大的和政治性的事件，就是法国大革命。那法国大革命的人说，那时候理性运动还是非常的高度发展。这种高度发展的话呢，他们是在法国大革命的时候都在想到说，哎，人类对很多度量衡都只是根据哦，像英国的英尺，就是一个哪一个国王他走了一步路的距离就是英尺，那这个实在是太任意了。因为他们就觉得说这个应该有一个比较合理的规范，因为他们就会想到说要建立公尺、公制。公制就是说从地球绕一圈把它当作四万公里，或者从北极啊经过巴黎的子午线到赤道这一个的万分之一，就是把它定义作一公尺，这样就比较有客观的而言，不是说哪一个国王走一步路的长度就把它一尺，那这样的话就比较合理一点，比较有理路可循。也就是说在启蒙运动的时候，这样的理性也被高度的宣扬啊。这个东西甚至从这个理性，从对度量衡也好，甚至对日历都有一些非常大胆的改革啊。其实改革我都觉得很有道理，可惜日历影响人太深了，所以后来改革了几年，后来还是被放弃掉。那总之理性在整个启蒙运动变成他们最核心的观念啊。从理性，从对自然界，自然界有一些理性存在，那就进一步要想到说对人类社会要有一些理性存在。所以在这种状况下，启蒙运动变理性主义是在人类历史上可以说是到了最高峰，也在这种状况下才会发生了一些对大家来讲，就是说大家讲道理。因此就是整个启蒙运动这个思想，等于说思想一个解放运动或者一个教育运动才出来的。所以那时候我们可以说是整个启蒙运动的时期，就是一个有些人就认为说是属于牛顿科学在社会上的应用的普及，也就是整个十八世纪我们甚至可以考虑作是一个科普最前面在开展的一个事情。所以我们可以看到科普呢，其实它对人类文明的影响是非常的深远的，非常的深远的。启蒙运动在有些历史学家的分析，事实上等于说是牛顿力学和牛顿的科学革命在社会上的把它普及化，或者把它那个得说普遍的把它推广的一个时期。那这个时期一旦推广，一旦大家对科学有一些观念，那当然就会影响到更多方面，就影响到说，哎，过去我们总是觉得会相信说皇帝是最伟大的，因为他是金钱神兽。那先讲讲道理，金钱神兽什么时候神在什么时候授给你路易十四说那个你的权位是他授给你的，完全都只是你自己个人，这皇帝自己讲的啦，这怎么算数？这不合理。所以当然那时候就像这些东西就会被推翻。那所以整个科普的工作就带动了人类整个思想的更普遍的一个，等于说是得到一个解放。那因此比较要回归到比较合理的一个世界里头去。那么这个是可以说是在当时的一个那个科普活动的一个在人类历史上一个很大的重要性。那这个是怎么样的案例？
是按这个，按哪一个？对不起，按哪一个？是按哪一个？按这个，按这个。哦，对对对对 ，OK， 好。那我的报告大概就是分这几部分。那首先前言就是说，我认为阅读科普书籍大概可以分成两大类，就是一个第一类是认识一个科学领域的一些基本的知识。那么这个我觉得很多科普书籍也是试图把一些基本知识设法用不是在学校教育的方式把它介绍给读者。那么另外一类是获得一些科学的新知，啊，很多科普书籍都在介绍哦，最近有些什么新的知识的发展。那当然这两个类呢，都有相互的关系的，不见得说可以截然划分。特别是你获得，我看看 ，point 在什么地方？哦 ，point 在这里。好，那特别是那个你如果科学知识有一些比较好的一些基础的话，你获得科学性质也是比较容易的。那么通常说来，报章杂志现在是主要在提供或者就是科学性质，大概很大的程度常常是从报章杂志一般人从那里得来的。但是呢，那些报章杂志篇幅有限，大概都是非常简略，所以它背后的一些基础知识呢，常常都是讲得非常的简略，甚至都不会提到。那么科普书籍当然这两列也有一些新知型的，也有一些是基础知识型的。那么我根据我个人的印象啊，一般人阅读科普书籍呢，大概都是要吸收科学新知比较占比较大的比例啦。但是我今天想跟大家分享的是说，其实那个一些基础知识的吸收其实非常重要的。啊，这一部分如果缺乏的话，那你大概是记一大堆新知型的东西，因为你得到的可能不是知识，只是一些知性，你知道一些什么规一些现象而已，但是那个背后的原理就不清楚。那我们要了解到科学它一个非常大的特征，就是在于说它背后有规律，但你只要掌握少数规律，你就可以理解或那个解释大量的各种复杂的现象。那么这是科学知识的一个非常大的一个特征。那因此你如果不找到它规律啊，所谓规律就是理性，你没有这个理性这个成分，那你只是说知道一些对科学的一些讯，那这个东西我觉得还不过的，真的还是不过啊。所以很多人你也许对很多那个新知的东西好像朗朗上口，可是它背后的关联性大家不是很清楚。那这样的话，比如说他对于更多的我们比如说要关心或参与一些公共事务啦，啊，因为现在台湾整个社会和全世界都一样啊，很多事情都是跟科学有关的，比如说地震啦，台风啦，或者是食品安全啦，对吧？所以这一切一切的大概都是跟科学有关系的。那我们不可能说那个对这些东西啊，就是说好像完全是无知的状况下，那因为很多东西都有关，很多决策，政府的决策跟这个也有关系。那如果这个缺乏的话，那我们就会造成啊，两年前就有人提出所谓的科盲啊，或者是理盲啊，理盲滥情的一个结果出来。那因此呢，我们对科普的你的推动的话，目标不能只停留在说让大家知道一下哦，最近什么地方又发现一个什么，比如说天文学上最近有说我们又发现那个有颗行星，它可能有两个太阳或四个太阳等等之类。那知道这么很多的这样的信息，这个当然很好，这可以引起你的兴趣。但是呢，学习科学或获得更多的科学知识，不能够只停留在说知道很多信息而已，而应该说更进一步了解它的一些背后规律。那背后规律的话，我们现在的一般的科学教育，在学校教育，那教科学规律的话，都是常常都要背很多公式啦、定律啦、定理啦，或者是解很多问题啦。那这个往往把很多人的那个兴趣都打掉了啊！大家相信要解很多各种的证明题或什么之类的啊，或者是不是证明题啦，就是背很多规律，或者做很多计算，大家都
那变成说对科学的归因的胃口就打掉了。那在科普里头，如果你要介绍这个东西更难的啊，因为你在学校教育你还可以按部就班，你到时候你还可以有一定的共同的基础知识你可以来做，可是在科普的层次就甚至连这一点都做不到。那你说不知道，那要该怎么样在科普的层次要怎么做啊？甚至不要说到离开学校以后的情形了，就在大学里头啊，像中央大学当然还是以理工为主啦。那我常在很多地方教书，包括我现在在服务的地方，在世新大学，那个是没有科学的科系的。那实在那里，我在那里教一些科学的课程的话，听众呢听的人都是，他们对科学早就已经是陌生的很啦。他们科学程度哈、啊，多半都只到国中的程度，因为他们高中就文理分流。啊，高二就开始文理分流。那、啊、其实接近高一的话，大概就已经差不多，大多数人都知道我要念文科或念理科。如果不是要念理工科的，那大概对科学东西就敷衍过去，根本就是没有好好的读，对吧？啊，学校老师就算上这个课，他也知道这些人他根本不会读的。那老师上课的时候看天花板，那他也不管下面的人在那里自己读自己的书打瞌睡，他也不理的。常常的这个现象，大概很多人都知道。那、啊、所以呢，很多我问很多学生的情形，他们有些对科学知识真的只到国中的程度，有些人甚至说连国中都已经很遥远了，所以这是连牛顿第二运动定律都搞不清楚的人都有的，万有引力定律是什么东西他也搞不清楚，这个都有的。所以对这样的人来讲的话啊，那你在大学中是不是应该有一些科学教育？那说科学教育应该怎么的科学教育？那、啊、当然绝对不能再重复过去的国中或高中这样的教法，因为他们已经对那里已经被吓怕了，或者已经是避而言之了。那在大学你科学教育要怎么做？那这个是最近我一直在思考的。那我觉得大学通识教育都应该有一些科学的通识教育，科学通识教育当然是跟一般的专业的科学教育绝对要有所不同。那怎么样的有个不同？那么我今天的报告基本上也是比较从这个角度来思考，也就是说并不完完全全只是根据中学的或者以前在学校教育的那种方式你来吸收一些科学的基础知识，我们有没有另外的途径可以来吸收科学的知识，或者有没有一些教学方法可以的？那么这个就是啊，我想科普书籍的确事实上是有一部分是属于这种性质的。那这就是我们说还是很吸收，还是很有这样的教育，可是这个教育要怎么做啊、哦？那这个等一下我接着来跟大家分享的。因此这篇报告呢，是首先是要希望提醒啊科普的阅读者啊，不只是科普阅读者啦，科普作者或什么之类的，大概都要注意一下，说啊不只是介绍薪资就过了啊，那阅读者也要注意到，看看能不能啊，对那个一些基础知识。啊，特别有些东西可能你在以前学校教育中没有学好的，没有搞懂的，或者后来根本是放弃掉的，那么看看能不能把它补上来。因为刚才就是还是一句话，倘若你一些科学原理或科学背后的规律你一无所知，你知道这些也记了一大堆事实的话，那这个东西我觉得还没有真正进入科学的殿堂，还不算是一个真正的算是 scientific 的 literacy 的人 ，literate 的人，就所谓的既有科学识读能力的人，还是属于一种，还是相当程度是接近科学文盲的人。那因为我们大家知道，科学的一个非常重要的精神就是它必须有规律，你要发现这些规律，要理解规律，然后能够善于利用这些规律，啊，这个才是一种比较是所谓的科学的特征或科学的精神所在。那么所以一般理论下学习科学技术事实上不能用学校上课的方式啦、啊、那么像另外一个方式，一方面就是说希望能够从历史的重切面来认识这些基本概念，那第二个就是啊以及它理论怎么产生，它怎么演变啊，以及它跟人类文明发展的一种互动关系。对不起，刚忘了啊。那么这个是也就是说我认为啊，那个不是像中学那个刚才讲过的那一种按部就班，然后你要把一些理论的那个搞得那么背得那么清楚，然后还要有一些计算题要做，不是那样的话，而是希望说能够从历史中切面来，但是这些概念跟理论是怎么被产生的，
那也就是说你把它当作是一个人类文明发展的一部分来考察，而不是只当作说你将来要把这东西拿来作为你要来计算什么东西用的一些依据。那么如果你把它当作是好像是人类文明的一个很或人类发展出来的文化的一个很重要的一个成分，那么用那个角度用那个心情那去写科学，我相信那个感觉就会不太一样，那就觉得不会像是那个中学那个那个很多人的写科学那样的感觉那么的害怕或痛恨。那么要看它是怎么被产生，很多科学理论是什么或什么科学的概念怎么被产生或科学知识怎么被产生，那这些概念理念什么东西会演变的，并不是一出现就是一成不变，就是我们今天所知道的这些今天的结论。许多科学的概念以及科学理论都在早期的时候它的概念的意涵跟今天的意涵其实有很大的差别，这个我想我们可以举出很多例子啊。那么还有另外一点就是跟人类文明发展背景的一些互动，对吧？很多科学知识并不是凭空来的，并不是科学家只是天才他就自己冒出来的，它还是跟社会的发展的背景有关系的，对吧？比如说我们随便举一个例子，我常在上课的时候提到说我们中国有一个成语叫做杞人忧天，那这个杞人忧天呢，我们现在都把它当作说啊，这个有这个杞人这个人呢，他其实是也就是担忧一些不需要担忧的东西，就是他太笨了，太蠢了那我们都知道嘛，这个春秋时代有个杞国他就一天到晚担心天会不会塌下来，然后天上的一些星星、月亮、太阳会不会掉下来砸到他脑袋上，那所以他在担心这东西。那我们好像一直在嘲笑这东西，可是从另一个角度来考虑的话，我们就会发现他认为发现地面上的东西苹果一样它都会被地心力吸下去，为什么天上那颗月亮它不会被吸下来？其实他问的问题跟牛顿一样，我是觉得他能够注意到这个现象这是非常了不起的，可是2000多年我们就把它当作嘲笑对象，它其实被我们污名化了，它真的是生不逢时，对吧？它如果生在比较近代科学发展的一个背景下，像牛顿那样，他说不定牛顿力学就是杞人力学的，不是牛顿力学的，对吧？而且他问出一个非常好的问题出来，在科学上我们都知道，科学的一个生命，一个非常重要就是要善于提一个好的问题，你能不能在他看不到的地方你看到？如果能够提出的东西，那你就有很多发现就可能会出现，而且可以得到很大的热情。我们再随便举个例子哈，就是说，另外就是说，我们都知道爱因斯坦他就很善于在人家不注意到的地方，看起来是好像大家都觉得很自然，不需要去怀疑的地方，他就能够提出一些问题出来。最有名的就是他5岁的时候，他一个叔叔送给他一个罗盘，他就觉得，为什么那个针老是指着同一个方向？不知道你把那个罗盘怎么转来转去，他说老是指着一个方向。而且这个方向他眼睛看好像也没什么特别啊，为什么就那个方向有一个特殊性？那这一点的话对他好像是引起他一些很大的好奇心，那这个好奇心后来他在很多地方他就延伸出来比如说我们都知道他看了 Maxwell 的 equation 就得到Maxwell equation 呢，我们都知道是 Maxwell 他把4个规律把它整合起来，那变成 Maxwell equation。从这个规律，从这些4个 equation， 他把它做一个数学的推演，就得到2个 equation， 一个是磁场的，一个是电场的 equation。这 equation 都是，一个 wave equation， 都是一个波动方程式。那么早在那个之前，在那个时候左右了，他们就已经很清楚知道，水波、声波或者是弹性波等之类，这些波呢，它的数学形式就是那个形式，所以。马克思韦他根据这东西他就认为会存在一个电磁波，而且根据马克思韦亏形得出来的结果，看他的 parameter， 从 parameter 可以算出他的波的速度就是刚好是等于光速，对吧？所以他就觉得光就是一个电磁波等等。那这个马克思韦从这里就得到这些结果，可是还有一个非常重要的结果是马克思韦没有注意到的，就是什么呢？就根据这个亏形的话，
发光体，不论它跟观测者的相对运动怎么样，速度观察才都一样，就光速是常数。那这一点，谁首先注意到这一点，就是爱因斯坦。所以马克思韦德的东西大概是1863年他那一本书出来，那当然那时候他有这两个很了不起的成就，都已经非常伟大了。他的预测电磁波的存在，后来到了70之后的十几年才被赫兹证明的，对吧？那至于光，当然也是光是电磁波也是后来都被证明了啊。可是这一点，甚至这一点都没人注意到。爱因斯坦呢，他在16岁的时候，他都读了一个福格，不是马克思韦德本身自己的著作，但是就看到这个东西，他就用一个方式来提这个问题，但实际上本质上就等于在问这个问题，就是说为什么光速会是常数？那这个东西没有人注意到，而他爱因斯坦可以注意到。那这个问题当然超难解决的啦。我们从今天都知道，这个就后来就变成狭义相对论理论了。那狭义相对论的根源就来自这个地方。爱因斯坦之所以会发现，会不会提出狭义相对论，但事实上可以重因在他10年前，就是他是狭义相对论是1905年出来的，他是1895年的时候，他在高中的时候，高一的时候，他就注意到这个问题，他那时候就开始你做了初步的探讨，写了一篇简单的 paper 还寄给他叔叔，那当然这个 paper 没有答案，但这篇 paper 现在都后来都被发现，都还在的。但从这里我们看到爱因斯坦他为什么能够有这么一个重大的科学发现，其实很重要一点就是在一个善体问题啊。你如果不善体问题，那事实上你就不可能有很大的发现。我们再举一个数学例子，大家都知道嘛，像那个希伯特啊，在1900年的国际数学第二届国际数学大会上，在巴黎，在那里的时候，他们应邀去做一个说20世纪的数学会什么面貌。那他就注意到说，数学其实不止数学，任何学科都一样，啊，的重点是在会怎么发展，重点在你有什么问题还没有解决，或者说你会被提出，那伟大数学家能够提出什么重要的问题，所以他才弄出一个23个问题，就是变成很重要、很有名的 Hilbert problems。那这些东西都可以看到说，善于提问题都非常的重要。如果你能够善于问题，啊。你一方面你要当那个在科学上有所创建，就相对会很容易；而在另一方面，那个你也可能那个也可以得到一些发现的乐趣啊。那总之，那个刚才他谈到，就是说从历史中切面来讲，我们就看到一些概念跟理论怎么产生、怎么演变啊，它可能发展的背景的一个互动。那么这互动的话，当然就是说，你在历史上会出现很多东西，很多东西是不是你从这个你看到这些东西，你就比较有机会，或者你再善于提问题，就可以得到很多那个对科学的那种兴趣的热情出来的啊。那刚才讲过说啊，当然文明发展是有关系的。那这个是开始提到说起源就是生不逢时啊，如果他真的是活生在比如说17世纪的人，说不定啊，不见得是牛顿，而是这个起源，他说不定发现了这个牛顿的那个万有引力。那另外一方面，当然就是从知识层面要了解这种学科的一些特征跟一些学理啊，这些一个学科哦，或者一门科学的领域，那里头当然在任何一个时刻，比如说我们现在这个时候，我们要了解它，当然它从恒星面看来，我们现在知道已经有各方面的啊，比如说物理学上你。当然有比如说物理学下的，比如说高能物理哦，量子粒子物理的，然后你还有一些固态物理的，原子分子物理的，或者是什么那个其他的低温物理的，各方面的，你那学习你设法来了解一下说这门学科它有些什么特征，以及它的一些其他变以及相关的一些学理。那么这一部分当然就是我刚才提到，像费曼他就是用这个方式来 approach 来介绍物理，他就把他当时他在那时候本来在孔内尔的一个演讲啊的一个科普演讲，他把科学演讲他最主要是来介绍说啊，在当时他看到啊物理学里头他有一些什么最共同的一个最重要的一些特征在什么地方啊。物理就刚才讲的大家都知道
物理或科学，物理算是科学发展到比较早期，比较深入的。那物理呢，当然都已经发现很多规律，所以他就选择说这些规律它本身它有些什么共同的特征，它有些什么共同的特征，或者它有些什么，从这特征可以看到它有些什么协议。好，那这是第一部分，我想说算是一个前言了。那接着因为要阅读科普书籍的，所以我简单跟大家谈一谈什么阅读的方法啊。那我觉得阅读有三种类型啊，这个一个是我觉得一种阅读，一种书籍的阅读是你要陶冶身心啊，包括说你一些休闲性的书籍啊。那第二类是很多实用性的啦，啊，比如说一些DIY 的东西啦，或者是你的投资啦，怎么去投资啊，怎么理财啦，这都是很实用性的一些阅读。那第三个就比较知识性的。那从前年我在推动科学家四周年，也推动一些科普阅读，也听到了很多在这方面有研究的人，他的表示说，知识性的阅读一般说来还是最不受重视的。大家一般人阅读的东西，大概最多的恐怕是前面这两类，陶冶身心的，像一些什么小说啦，像陶冶身心的都比较小说类都比较具有这种，或甚至是一个打发时间的。那实用性的有很多人在读啊，说啊你怎么修理家具啊，啊或者是你怎么出外去旅游啦等等之类，这很多实用性的东西。那可能那个知识性的相对说来真的是比较少，真的是比较少。那科学书籍当然。我刚才讲过，有一些算是比较是新知性的，但是有些东西新知性有相当知识性，那科普书籍大概都是比较是知识性的，那知识性又特别是刚才讲到基本的理论，那这个阅读就更加少了。那我看那时候的一个记录，记得那时候一些图书馆馆长来做一些研讨会，做一些分析，他就想说那个各个图书馆里，公共图书馆里头。那个借科学书籍的大概都不到10%啊，他们大概都书上都有对那个民众来借阅书籍做一个统计吧，那可能根据图书馆分类，那么科学类的话大概都不到8%，我现在是8%，那这里头恐怕还有很大的比例是来借阅是什么使用电脑啦，还有一些说相当实用性的东西，真正的说比较有知识性的。其实更少，那这个当然是我们今天的。那所以我觉得知识性阅读就很难，所以希望能够跟大家分享一下我对知识性阅读的一些思考或是一些。那么这里头啊，很重要，就跟大家介绍有一本书，这本书叫《如何阅读》一本书。那这本书的是什么样的东西呢？这本书的背景是说啊。跟通识教育有点关系的哈，今天也算是通识教育中心一起合办的啊，所以我来讲一下那个这个背景是这样的：大学的通识教育呢，它为了实施经典阅读，这个大学在1930年代的时候开始进行整个通识教育的重新的改革。那这改革的时候，他们强调就是说，觉得大学教育的目的在什么样呢？他们认为大学教育的目的呢，是要把西方伟大的文明能够传承下去。再说。你大学如果不来传承人类文明的精华的话，那谁来传承？对吧？所以想起来也很对啊。当然，人类文明的精华当然是应该由大学来传承啊。大学应该一个很大功能就是要传承人类的文明，那特别是思想方面或者是知识方面。那么人类的文明的结晶。主要他认为是存在一些重要的经典著作里头，所以那些大学生当然就应该读这些经典著作。这些经典著作大学生不读，谁来读啊？对吧？所以他就说，第二个，因此他得到的结论就是说，那个经典是大学生应该要阅读的。那这样大学未来这个东西，他们动员了一大堆啊，甚至从其他学校、全世界一些有名的学者来编辑了一套文库。这个叫做西方世界的经典名著 The Great Books of the Western World， 西方世界的经典名著。那这些经典名著，西方世界从3000年前的古希腊荷马史诗，一直到19世纪的弗洛伊德等啊，涵盖了人类知识的各方面，包括文学、历史、哲学、科学等等各方面，无所不包。
包括我刚才讲过，像那个什么，那个牛顿的那个自然哲学的数学原理啊，啊，或者是那个马克思韦尔的那个电磁学，都全部包括在内。啊，就说重点不只是这个经典，不只是说文学或哲学的。像如果中国的经典，就是想到就是说经史子集了，都是古啊，孔子、老子这些东西而已啦。那西方的经典呢，他们或者这个自然科学他提到经典的是包括科学，包括各方面都全部包括在内。那么总共编辑了总共54纪册，这是第一版，后来第二版就增加到60册。那50纪册，1952年呢，由大英百科全书出版社来替他们出版的。那这本书出来之后，当然相当的轰动。在美国啊，几乎每一个图书馆都印有这套书。在台湾我去看过，也是比大部的图书馆也都有这套书。我现在你们可以回去到图书馆去翻翻看，那个参考书里头应该有这套书。那么到1990年出版第二版，又增加了六册，那就主要是包括世纪的作品。那本来直到19世纪底为止。那么这就是这套书的第一版的当时情形是这样。那么他然后呢？为了帮助学生阅读这些经典名著呢，芝加哥大学的通识教育的改革者，一个叫做阿德勒，莫提尔阿德勒，他在1940年代就先出了一本名著的导读，就叫做《How to Read a Book》，如何阅读一本书。啊，这个当然让有些人会觉得说，哎，我还会读书啦，我从小学开始就开始读书啦，怎么到现在为止还要《How to Read a Book》？但是他一读了以后。你看了那本书，你会觉得说：“哎呀，过去自己其实还不太懂得怎么读书。”那这本书呢，到了大概是10-20年前，台湾有个出版界的名人叫做郝明义，他到国外去，那个有一次去旅行的时候出差，然后到一个机场，那在机场里头在转机在等车等飞机的时候，他就那个机场的那个书店就晃一晃，你就看到这本书。那因为他在台湾一直在推动那个出版，所以他对读书他也是很信有兴趣，说哎，怎么还有这样的书，他就来阅读。阅读以后他后来讲一句话，他说哎呀，我在看这本书之前啊，我这半辈子简直是白过了，我真的不懂得怎么读书。所以他马上着手把这本书翻译成中文，那这个现在有中文译本。那么这个就是一本书的情形了啊。那么在这本书的内容里头，那个这个阿德勒他就提到阅读大概可以分成3种种类，一个是基础阅读，第二个是检视阅读或者系统化的阅读，第三个就是分析性阅读，这是一般分成这三类。那除了这三类以外，这三类大概就是说你开始阅读一本书，你可能开始的时候是先来一个大致的 elementary reading， 然后接着是来 inspectional reading，那已经开始系统化的阅读了，然后最后再来上正的是一个 analytical reading， 那就寻找理解作者企图印证自己既有的理解，并在理解基础上加以批判，这是他比较强调进行怎么样的阅读之类的。然后最后除了这以外，还有一列阅读，他我这里把它当第四，其实另外一种阅读就是 synthetical reading， 或者有些人把它叫做 dialectical reading， 就是比较是互动式的阅读或者是主题式的阅读。那这样的阅读是以讨论一个主题或一个概念做一个轴线，那这时候这样的阅读就不是把一本书从头读到读下去，而是说根据这个轴线，根据这个概念或主题，你翻阅不同的书籍，然后从这样来了解这个主题或这个概念。那么这本书整体说来啊，因此他在讲说怎么样的阅读一个知识性书籍，他有提到几个问题。一个是说这本书整体说来到底在谈些什么东西，你把读完以后你把书盖下来，你闭起眼睛想看这本书主要在读些什么东西，在谈些什么东西。那第二个在谈说作者在细部详细来讲他到底说了些什么，他是怎么说的，然后这本书说的有道理吗，是全部有道理还是只是部分有道理，也就是说不要把书当作是全部的真理，以为书上写东西都一定是对对性真理啊，就是说尽信书不如无书，大家都知道这个是这个道理。还有这本书跟你有什么关系，你为什么读这本书，思考这些问题啊。好，那这个是这样，那我们现在
回到更直接跟科普书籍的，那科普书籍的我觉得有一些特色，那跟大家提一下，是分享一下，就是它最主要第一个，它像科普书籍普遍都有知识性，这点大概大家都同意的啊。那第二个，好的科普书啊，这我应该讲好的科普书了、啊，有些科普书写得很烂，就毫无趣味可言了。科普书一般出来，当然都是很有趣的，当然这个东西是要你真的是对科学有一定的兴趣，有一定的了解，你就会欣赏它趣味性。或者反过头来，一本科普书如果不能写出一些趣味出来的话，那大概这不是一本很好的科普书。那第三个就是它有一些应用性或实用性，这个实用性倒不是那么功利的，你可以应用到解释很多现象。所以应用是这个意思，所以不一定说非常功利性的说，哦，你可以帮助你怎么样啦，把家庭的那个电线能够修好啦等之类的啊，这些东西当然也可能也有啦啊，但是最重点还不是在这个地方。好，那我们这样的话，我们就进入我们所谓科学的历史科学历史纵切面啊，科普书籍来谈谈什么科学历史纵切面。那么历史中心的学习啊，就是说你学习这个东西首先的一个作用，就是说你可以分享到你发现这个历史概念或历史理论啊，你发现那个的历程跟热情，或者是发现的或者创建的，有些理论是被创造出来的。那你如果你从这个学习，你把它进入那个情境，你常常可以问说，哎，这个东西问题的摆在这里，哦，情境摆在这里，科学发展到这个地步，那接着如果是我在一个当事人，我会怎么样的方式来了解这些东西，或我会不会一样的能够问出这个问题，或者能不能发现这样的一个东西？那用这种方式，用这个态度来学习的话，那我相信你就会得到很多热情啊！你可以说是重塑一些这样的一个历程，那这就是从纵切面，你才比较容易得到这个东西。然后第二个的话，重点就是希望能够让科学的演进跟人类文明的发展的相互关系。那如果从这个方式来阅读的话，我相信可以得到很多的启发，很多启发。刚才一再讲过，很多科学的发展不能够孤立于人类社会文明的发展的历程。那么，所以如果能够结合到很多人类文明发展历程的话，那就会你就会读得特别津津有味，特别有一些好问题可以想出来的。那么第二个因此我要谈一些科学历史概念，就是说人类一些很多概念呢，它是会在演变的，而这种演变呢，那个也跟整个人类文明的发展有非常密切关系。那我现在就是随便举一个在物理上一个很重要的概念，就是 entropy 的概念，熵的概念，看这个概念呢它是什么的演变的，对吧？那首先熵的概念是希特卡诺他的为了追求或者探讨啊 heat engine 热机它的效率的问题。我们都知道这个背景在什么时候呢，就是卡诺他发现这些东西，事实上最主要是在1830年，那时候刚好是那个工业革命出现了，大概是差不多半个世纪左右。那么工业革命我们都知道，首先是在英国或者在苏格兰地区首先发展出来的，首先开启这个革命，把这发明蒸汽机，这个是一个代表性的一个事件。然后后来也开始传到中国，欧洲大陆去，特别是法国，特别是在那个法国大革命之后，法国大革命之前啊，那贵族阶级在统治的时候，他对那个资产日益壮大、日益有实力的资产阶级的力量是身怀戒心的，所以本来对那个工业化、工业革命，像英国啊的那个工业革命啊，它导致于英国的那个资产阶级的在下叶的力量就一直下降，在上叶的力量下降，那由资产阶级写出来这些预言，在那里的他们的声音就越来越大。那这个东西当然看在那个英吉利海峡对岸的那个法国的一些统治阶级、贵族阶级，就是有点害怕，所以本来他们一直卡住啊，但是等到法国大革命，那资产阶级就等于说是被那个路易16被推翻掉以后，那么没有了这个禁忌，那么法国也马上就工业革命。工业革命有很多结果，其中一个结果就是它一样的大量的开始使用这些热机，
啊，这些结果哦，甚至发展出了内燃机出来。那发展在这个状况下，大家在用，所以马上在竞争一激烈，就会产生说怎么样把热机设计的比较有效率一点。那么在过去，如果你要考虑效率的话，你可能想说，那就只好靠那些设计师、那些技师，他经过 trial and error， 他一直在可能怎么弄弄弄，他哦这样的设计也许效率高一点，那设计也许效率差一点，对不对？你大概只能是不断的 trial and error， 这个也号称是科学的精神。可是韩诺呢，他对这个的探讨，他倒是逆批西进，他并不是用这种方式来得到的。那么其实最后结果，他当然注意到说，当那个热机，它一定会形成一个热的一个怎么样的一个热物质或者热流的一个循环。这个循环的话，一定要在两个温度之间，概念上两个温度之间就两个绝对温度的高跟低。啊，你当然开燃烧，它就在温度高，然后你从温度高热流流到低的地方，有一部分的热流拿出去做功，另外一部分变成废热。拿出去做工，他主要是发现这两个温度的差别要越大越好，这个是决定它能不能那个效率提高的一个关键。啊，这个是有非常伟大的发现，它并不只是一种技术性的来说，哦，什么样的设计，这里加一个什么东西，那里设计的图形或什么引进的那个燃烧箱要什么样的设计，不只在这个地方。很多人也许用这个方式来破解，但是卡诺他不是的，卡诺他是从这个根本的一些比较有点嫌疑的。那卡诺本身只是一个工程师，他不是一个科学家或物理学家，所以他弄出这个东西，后来接着就被啊，在这个基本的概念呢，接着就被一个物理学家 Clausius 啊，德国的一个物理学家 Clausius 把它引进去。那时候的话，也已经是那个焦耳已经是发现。热其实是一种能量，也就是热是一种能量，因此把热当成一种能量，而且测出热跟那个能量的单位之间的一个对称的相对的关系，所以叫热当量。那这样被发展出来，也被发现出来以后，然后就重新，那个再建立起那个能量守恒定律。啊，能量守恒定律我们知道啊，本来在牛顿力学的时候，他开始的时候就发现。哦，那个动能跟位能加起来好像是守恒，可是后来发现不会守恒啊。你说哦，一个球你把它抛下来，让它抛一下，它越来越抛，越到后来就停止了，好像说能量就不见了，动能跑到哪里去了，对吧？位能都降到最低了，那所以这样的话好像不是守恒。那但是开始从牛顿力学的公式很容易就能推出说，你在一个中间摆的摆动、间歇运动也好，或者在一个之前那个弹性的一个。100%的一个弹性体来掉到地面，再弹回来，这样运动也好，好像看来应该是能量会要守恒，但是结果没有守恒。那后来我们知道是因为有空气的摩擦力，那就把这就让它有摩擦力，就让它动能或动能就渐渐减少。那减少跑到哪里去呢？那以前还不是很清楚。那到了焦耳做了这个实验，都知道哦，它应该转变成热了。那只要把这个因素考虑进去，你就可以来重新建立起能量守恒定律。那么能量守恒定律大概在1840年左右基本上被确定下来。那在那段时间，在 Clausius 呢，他在看到那卡诺这个对那个热机的设计，那从这个设计里头，他经过一些物理方面把它引进经济等等之类，那最后才从这里才得出了我们今天所说的那个因素比的概念。大家如果读过物理，就要知道了。因从概念就是，它从温度高的地方，它流到温度的那个热能啊，从温度量流到温度低的地方的话，它就有一部分能量就可以拿出去去做功，那剩下一部分把它排除掉。因此它开始先有一些能量进去，能量进去，你进去的时候，当时的温度是多少？这个就是指当时的一个，把它定义做当时的一种因素比。那这个电机计出来的话，其实是一个很抽象的，不知道怎么解释这个现象，啊，因此呢，甚至不知道用什么名词来形容它比较好。所以当时 Clausius 在弄这个东西，他也知道没有一个既有的适当的名词来表达这个概念，所以他就发明了一个新的名称，这个新的就是那个 entropy， 就是 entropy。那这个字开始写出来也很少人懂。一直到今天，很多人也还是对这个字还是搞不清楚，很聪明。
那这个好像跟 energy 有点关系，但又不是 energy。那所以这个名词呢，或者这个概念本身代表什么意思？一开始的时候啊，大多数人都是搞不清楚。我一开始念到这个东西，记得我在大学念这个东西，念到这个概念也是觉得也是蛮头雾水的啊。那我有一次在清华大学在兼课的时候，跟那碰到几个教授在吃午饭的时候，啊，有人问起 entropy 啊，包括有物理教授在内，有些人对这个 entropy 的概念也搞不太清楚的。这个概念其实是不好懂的，真的是不好懂。那不好懂的话，后来首先有发展就是波兹曼以及稍微晚一点的 Gibbs， 他们后来发展出统计力学。那从统计力学里头才对 entropy 概念有了一个新的解释。这解释才是说啊，如果从 Gibbs 的语言来讲的话，它就是一个在它的相空间里头，它的面积的大小跟这个然后其他的对数有关，用这种方式来表达。那么这东西当然就是说要在统计力学发展出。那所以统计力学当然是说你一个系统啊，它有热以及有 entropy 有温度这个概念，都是一个比较是一个宏观的系统才有这个现象。如果是单个指点，它不会有这个热，或者不会有 entropy 这个概念，或者不会有 temperature 这个概念。那因此那个这个观念本身就是一个比较宏观系统才会存在的一个概念啊。从这个地方后来当然就发现说啊，到了19世纪中叶的时候，那个化学相当发达，已经知道那时候一克分子量的分子的数目大概有6.02乘10和3双，就亚夫加德的常数。因此有这么多的那个颗粒，有这么多个分子在那边啊，每一个分子你如果那时候以为都是服从牛顿第二运动定律了，你把6.02乘10^3这么多个分子，每一个分子有三度空间，就是有3×6×10^3这么多个方程式，你要把它连立解起来，这天下没有任何的一个人或者任何一个电脑有办法解决这么复杂、这么高度复杂的东西，所以必须要从统计的方法。所以他那时候才开始用统计，那统计的话，从那个统计的力学的角度，才了解 entropy 的有一些特殊的意义，或者对 entropy 的概念才比较更进一步了解，就是表达出说一个物理系统的混乱程度。那这样的话，我们终于稍微了解一下，所以 entropy 的概念是跟这个系统的混乱程度有关。那这个混乱程度还是有一点抽象，然后在这到了20世纪。到是信息科技发展出来，我们才知道说，哦 ，entropy 事实上是反映出它一个系统的混乱程度，混乱程度越高，就表达信息量越少，所以是跟信息有关。所以到20世纪才终于了解 entropy 观念，事实上就是 information。那本质上跟 information 是一样。那今天 information 我们很清楚。我们每个人在用电脑，你是有几个 mega 或几个 giga 的信息量，那实际上就是 entropy 的概念，本质上跟 entropy 的概念是一样的。那所以从这一个例子，你们可以看到，这样一个概念，它从最早啊，为了追求啊热机的效率，然后引进物理啊，跟那个当时的第一热力学第一定律，就是能量守恒定律并列而出来的，就是。那就形成说，这个 entropy 的在这么一个封闭的系统，它一定会一直增加。它开始增加意义不太清楚。那后来统计力学进去，往那上增加的意思就表示它这个系统里头的东西越来越混乱，越来越均匀。这个东西还是有一点对外人来，对非不是念物理的人还是觉得有点抽象。然后最后到了20世纪才知道，哦，原来它就是这么常见的一个概念，就是信息。那信息的这个概念现在应用的范围就非常广，包括新闻系、新闻学。我们现在讲到说一个新闻、一个世界的新闻量多少，就看它的有没有新闻价值，就是它的 entropy 以后它的信息是这样是怎么来量的，所以跟这个都有点关系才行。所以从这边我们可以看到一个物理的概念，如果我们把物理来考察，不是很容易清楚它的产生，其实跟当时的背景有关。它的怎么发展啊？整个的演变也都跟很多环境有关系。那你说开始的时候是因为第一次工业革命啊，现在变成比较清楚它的面貌是在第二次工业革命，
第一次光源从这里看的时候，第一次光源只是开始来使用能量，第二次光明革命就是比较系统来使用信息。那恩卓贝概念就是跟能量跟信息都有关系，这样的东西。所以从这样的一个角度，我们就可以了解一个科学的概念呢，它在历史上是有很多的演变。那我们从这样一个历史演变的角度，我们来阅读科普书籍的话，你就会得到很大的乐趣。你也觉得在这里，你也是在经历过一个等于说是那个科学发现的一个历程。那甚至你也可以想象说，你是在当事人，你会怎么样来做？你会是问什么问题？你会对这个问题会怎么样的用什么角度去 approach 它等等这些。那这样的话，我相信我们就对于那个从这样的方式，我们大概就能够进入科学这个领域。那像我们阅读科普书籍，就不会觉得很枯燥，或者觉得是好像是勉强去读它。啊，你从这里会得到很多很多的乐趣。OK， 所以从历史科普书的话，当然就是要谈的读爱因斯坦这本书啦。那这本书里头，事实上有四个主要的内容。那这个内容，第一个啊是力学观的兴起，那第二个是力学观的没落。他用力学观，有没有注意到？他不是用力学啊，这个是爱因斯坦的这本书，从这个地方看他用什么的名称。用什么名词基本知道它的重点在什么地方，对吧？啊，从这里也可以多多少可以显示出说科学跟那个人类文明发展的关系在什么地方。从这里也可以看到说，其实爱因斯坦写这本书的时候，他不是只是介绍力学而已，不是只是介绍科学或介绍物理而已，他其实很重要的重点是在看说力学会形成人类对世界的观点。所以他名字就是力学观怎么形成的。啊，当然变成从一个科学东西理论变成对人类整个观念的一个非常非常的一个非常大的一个影响力。那么这当然多多少少反映出说科学的发展其实跟人类的文明的关系是非常的明显。那科学的重要性当然非常的高，那这重要性高度之高，绝对不仅仅是在说科学可以那个指导科技术，因此产生所谓科技啊，科技就可以来提高我们的那个今年那个产业升级等之类，就在你可以你就是可以有很多经济的效益，不仅在这个地方，这地方当然是一个很大的作用，但是还更大的作用，还有另外一个重要功能常常被忽略的，就是科学其实是改变人的观念的一个最大的一个。因素，这个因素。那所以爱因斯坦很重视这一点，所以他提出说，他的四章里头，第一章就谈起力学观怎么被兴起的。他不只是在介绍力学，而是力学的观念。那这观念的内容在什么地方？这好像是这本书很重视的一个地方。然后开始的时候，当然力学观的兴起大家都知道，那从哥白尼的开始那科学革命，然后从中间经过伽利略。跟那个科普洛，然后最后到牛顿才完成这个第一次的科学革命。还有这个科学革命刚才讲过，它已经是造成非常大的影响，非常大的冲击。那这个冲击甚至包括说啊，影响到或者是基本上由于牛顿科学的原因才产生了启蒙运动，甚至有些历史家这么说，所以启蒙运动就是牛顿力学的普及化。那从普及化开始，然后接着。就把影响到对社会面或者人类思想面各方面，那所以这样的话，我们就可以看到说，那个力学它的重点，或它跟人类文明的互动关系，还不仅仅说它可以解一大堆问题，它可以把可以来预测什么一些彗星，它什么时候会再回到我们太阳附近，因此我们人的眼睛可以，或者是人类可以很容易可以观察到，不仅在这样的一个问题。这个问题当然它是一个非常非常的成就，它首先从这个地方获得了被大家认为说，哇，这果然是一个很了不起的成就，果然它是很有道理，果然是代表真理。不仅在这里，而且更重要的是，透过这些原理，你还可以觉得背后相信，这个自然界的现象有一些理性，有一些规律。那这些理性规律，那我们接触下来是不是可以应用到人类社会上？
那这样的话就要建立一个比较理性的社会。那这个理性的社会啊，促使大家就要思考我们现存的社会是不是合理的。那如果不合理的，你就觉得要不要改变它，那这个才导致于发动大革命。啊，理性的力量要把它发展出来，因此就会觉得说要普及。啊，普及的话，一方面是科普，啊，另一方面就来的话，这样就是一个很有趣的、很明白的，这就是一种民主化。所以，人类民主化的出现，啊，当然一般人有人会讲说是来自于英国，但是英国其实意味运动而已，意味并不代表民主。真正民主主要是发展大革命才为代表，会象征一些时间。那这样的发动大革命，它的民主之所以启动，很大的原因就是民主可行。所以啊，五四运动的中国那时候提出来的要写中国切的东西，要写东西，一个是德先生，一个赛先生，民主与科学。那以前我自己看到这东西，觉得民主跟科学两个是好像中国文化所欠缺的，但两个之间好像没什么关系的。但其实我后来经过这些年纪大了，这些东西开始有一点接触，有一点思考，终于了解，其实两个关系是非常密切的。人类是开始真正的会进入民主化啊的一个真正的民主化的一个根源，是来自于科学革命，它要普及才成功，才是民主化。那所以总之，这个地方我们就看到说力学观的兴起的结构。那力学观有什么样的没落呢？那这个力学观没落，当然很重要的一点就是说的一个根源就来自于说，本来力学观兴起是作为一个观念，就解释它真的是具有无所不在的应用性。所以你牛顿的那个 gravitation law 就被翻译中文，甚至把它翻译成万有引力，真的是万有啦，无所不在，对吧？啊，中文大概中文的翻译呢，事实上是啊，翻译的人呢，翻译这个名称呢，也许是应该是属于18世纪的脑袋才对啦。啊，我们后来就知道从那个爱因斯坦这本书，这19世纪就开始没落了，所以。如果19世纪的人这个 gravitation 就不能翻译成万有引力定律，因为已经不是万有了。所以我们现在讲到万有，其实是有一点不是正确的说法，因为到了19世纪，啊，18世纪下半叶，事实上是到发动大革命的时候开始，就发现电跟磁的现象，而且发现电跟磁的现象里头并不是完全是由重力或万有引力形成的，电力的互相排斥，电荷之间的互相排斥或吸引，那并不是因为万有引力的原因。以前认为是万有引力才会形成所有的力量，力量来源全部都是来自于所谓的因为质量的作用而产生的所谓的 gravitation， 所谓的重力。那现在呢，就发现说其实有些不是的。到了事实上，到18世纪就渐渐发现有一些东西属于叫英文叫做 imponderable， 就是他本来以为所有东西都会接触，或者都基本上是由 gravitation 来发生作用，因此能够被 gravitation 做的东西就是要既有重量，就英文叫做 ponderable。 那么后来发现还有很多 imponderable 现在后来到了19世纪末，到了20世纪初，那整个弄出来大概有7、8种之多，还不止一种。那这样子我就发现说，哎，那个原来那个牛顿的东西，牛顿以为说所有的世界所有的物理上所有的东西都是要呼应于那个牛顿力学或牛顿物理，也就是说，一方面是那个牛顿第二运动定律，那更重要是有 gravitational law。有所有东西都只要这两个就无所就可以解释所有的现象，后来发现不然，你就开始就觉得还有更多东西，更多东西最主要是电跟磁，啊，本来以为热也是一样，后来终于热是能量不是物质，然后光一直也是一个很争议的东西啊，光那有一度认为牛顿是认为它是微粒，可是微粒的就有一个问题啊，就是它是 ponderable 还是 imponderable？ 那如果是光子，我们今天说光子啊，牛顿的微粒说那个，但颗粒它本身是没有静止，今天我们知道没有静止质量的，所以如果就这个来，如果没有 E 等于 mc 平方的话，那光子是不会受
重力的影响。这是爱因斯坦当然后来发现，从那个 E 等于 MC 平方就知道，它只要能量就表示有质量，有质量就会有，就是碰到的话就会受万有引力的规范。可是除了这个以外，你刚才讲到电跟磁的现象是当时很清楚，并不是碰到的，还有一些其他东西。所以在这种状况下，力学观就开始有些没落。但是没落当然还有一些其他原因啦、啊，其他现象，比如说根据牛顿万有引力定律的话，那个力量一定是相吸。你勉强想说哦，电荷相斥，这勉强说还是在同条直线上。但是后来呢，到了十九世纪初上半叶，十九世纪一年大概是1820年到30年代，那法国人啊安培，他就发现安培定律。那个电流通过的话，那你的就会产生一个磁场。事实上，这个力呢是跟那个电流移动的那个方向呢是垂直的。我们讲所谓的右所归力。那这就表示说，它并不是像牛顿万有引力定律那样是相吸或相斥，就沿着两个物体之间的直线，它的方向不是在这里，这个方向是跟它垂直的。那这个也是跟牛顿力学实在是很难解释的。所以这样的话，我们就看到到十九世纪就很多东西就开始牛顿力的力学观，牛顿力学就发现它并不是万能的，并不是万有的。那个引力重力其实不是万有引力，对吧？因为如果是引碰到了的，比如说电荷、磁极等等之类，它当然期待这个电荷的，比如说电子，它当然不是有质量啊，因为有它质量原因才是碰到了。但是它的电荷本身是引碰到了，是它没有那个质量的，或者是质量不是它的属性。所以在这种状况下的话，你就发现说，所谓万有引力并不是万有的，并不是能够解释所有的现象的。因此，这个所谓的力学观就可能要修正了，或要放弃了，所以力学观就开始没落。那这就是19世纪整个的发展。那么，总之，我先简单讲，然后在这个发展结果，当然那时候就出现场的概念。那场的概念里头，忽然更长的概念，再加上长的波动，就是电磁波啊，电磁场啊，电磁波啊，电磁波的观念，然后后来就发展出相对论，那么这是它第三章。那这个东西长的出现以及相对论的出现，相对论出现是在长的，可以说在长的理论的基础上发展出来的。那么这个东西当然是在力学观的没落的时候开始产生产物。那么除了这个以外，二十世纪还有更重要的一个革命，当然就是量子力学。那这个东西。总之我这就是简单讲一下，就是这个的话，爱因斯坦对这个东西他基本上这本书基本上是在介绍或是来探讨，就是说从历史的纵切面来考虑一些科学观念的一个发展。而且刘大人介绍很多科学东西，可是他介绍的东西他特别注意到说，科学不是孤立的在讲这些科学东西，而是它跟人类的观念、人类文明的进展有一些互动关系，它是以这样的一个脉络来介绍的。那么这个是讲到是历史总切面部分，那我们来讲到科学知识的横切面的部分。那么科学知识横切面的学习，其实我们一般说来，我们现在所学的东西大概都是比较横切面的学习。你们在学校里头读的东西，大概很少从历史的发展的脉络来追溯的，都是现在知识已经到什么地步去讲现在的状况。那所以比较是接近的横切面。那所以知识横切面的学习呢，是可能对大家来讲，也许是比较常见的一种学习的方式。那这个学习方式当然有它优点，当然有它必要。你一些东西都从原来历史开始发展下来的话，要耗很多很多的时间，而且在另一方面，你这样子搞垮的话，那有时候也有些东西会等于说是会那个，后来证明是错误的。比如十九世纪长的观念跟长观念非常相关的一个密切的东西的一个概念，就是以太的概念。可是后来发现以太其实不存在的，怎么可能有以太？理论上后来被证明说以太是不可能存在的，是不会有以太的东西。对吧？所以，那个，如果以当时来讲的话，几乎当时所有的物理学家，每个人都在谈以太，对吧？马克思韦尔的电磁学也是一样，基本上都是在以太的这样的一个架构下来探讨的。所以呢，
如果你全部都用历史的东西来发展的话，你可能要花很多时间来了解以太的来龙去脉。那现在我们的那个知识层面来讲，我们现在读物理的没有人会再提以太啦，虽然我和你提一些关于背后的一些历史的一些掌故，或者一些历史的曾经发生过程，我会提一下以太这个概念，那其实现在一般是不会提的。所以我们就可以看到说，那个如果你全部都是只从历史中介入来，有时候是比较困难，比较耗时间，而有些东西事实上已经现在已经没有证明它是这个概念或这个理论提出有可能是错误的，因此就不需要再多花口舌去介绍它。因此我们现在一般的介绍方法当然都是从横切面来学习的，都是比较多横切面学习。那横切面学习当然是比较简洁，比较有效。可是横切面学习没有学好，也可能会变成像那个会觉得很枯燥，你只是看到它里头一些相互的逻辑关系。然后一般的横切面的学习就是说，你学到现在有些什么知识，只是在想说怎么样来解这个问题，或怎么样来非常在功利形式上的应用它而已。那所以呢，如果这样的话，就会在知识横切面的学习就有这样的问题。但是呢，横切面的学习之所以有可能，而且有时候横切面学习比较效率，或者也有它的一些必要性，就是因为科学概念呢，它通常会发展了一段时间会把抽象化起来，而且它具有一定的普遍性。那很多科学概念当然一抽象化起来，譬如说重力，开始的时候只是在探讨太阳跟比如说跟行星，比如说跟火星或跟地球之间的关系，之间的有一个重力。那后来等于说是相当程度，它就把它抽象化，但是抽象化的情形就不让它普遍化。那么抽象化的情形，刚才讲过，像那个恩索里的概念啊，一定程度抽象化啊，然后才会有这样发展。或者刚才讲到说，像那个波动的概念，那波动就是说，你只要满足一定的波动方程式这样的一个数学方式，那就必然表示必然会存在波的存在。那么这样都是它的一个经过一定适当的抽象化以后，同时它也会具有一定的普遍性。那么这样的话，同时也就是发展出让科学理论有一定的普适性。那么这个我刚才讲过，在牛顿的时候，牛顿的东西就被称为有很高的普适性。当然后来发现它过度的普适性，就觉得说其实是错误的，其实是它有限制的，才有刚才讲到的力学观的那个没落。那一样的那个，我们现在知道有很多科学理论，它的普适性就渐渐了解到它有一定的使用的范围。那当然，其中一个很大的造成这样对普适性的一个比较小心、比较适当的了解的，那当然是在20世纪的两大科学革命，就是说相对论量子力学的提出。那相对论量子力学提出就觉得说，哦，牛顿。在以前，在这个之前，认为牛顿的那个万有引力定律跟那牛顿运动定律是好像是已经是特完全是具有真理、绝对正确的一个地位啦。可是，在相对论就发现，你当速度观察者被观察的对象速度接近光速的时候，那这个在这个牛顿的力学就不见能行。那如果是在重力场的又非常大的状况下，那你很多万有引力那个表弟兄弟也是不正确的。那所以这样的就发现说，其实它的普适性就开始受到质疑。那到了20世纪，另外又一个就是那个量子力学出现。啊，量子力学出现甚至是冲击到另外一个更深刻的一个看法，就是说到底对于物理学或科学的所谓普适性，普适性的有一个重要含潜在一个含义，就是说你现在有普遍适合的地方，也就是说在这种时刻，你在相同的条件下，你都可以知道会得到相同的结果。那这也是科学常常被认为是一个很重要的特征，也就是说你有相同的原因或相同的初始条件，你就得到相同的结果，或这种时间的其他的状况就可以预测。那科学正是因为可以预测，所以你觉得很可靠。那正是可以预测，所以对于技术有很大的指导的作用。那正是可以预测，所以我们就觉得说，科学是一个人类知识，好像是一个真正的最可靠的知识或最典范的知识。
这个东西当然大量子力学出来都有一定程度受到冲击或甚至被打破，也就是量子力学大家都知道这个 causality 的因果力其实并不是严格的成立的，那在这种状况下 有一些后来力要摆进去，那这样的话它的也多少有一点影响到它科学规律的一个普适性。那如果我们只是纯粹从知识的恒切面来，这些东西都可能都要稍微小心一点。所以总之科学恒切面的学习它有一些陷阱大家注意啊。如果说你知道恒切面陷阱的话，你以为啊，一方面你对很多除了说对很多知识的发展的一些脉络你可能会忽略，你只看到这个相互之间的逻辑关系，那这逻辑关系是不是从来就出现有很多是有点质疑的，或者说你现在觉得这个逻辑关系很清楚，可是也许过个几十年以后你会发现哎，原来不完全这样。那科学规律我们在发现中也是不断的来深化，但是深化过程有时候会发现更精致的东西对原来已经被高度信任的一些科学规律像牛顿力学，那可能就会开始发现它有问题。所以呢如果你从横切面来那个学习的话，它实际上有点陷阱要稍微注意一下。那么这里当然也举一个例子，就是费曼的那个物理证明。那这本书就刚才我讲过，这本书事实上它原来的名称其实原来的名称是比较都有正确，它内容也是根据原来名称来定的，就是说物理规律的特征。物理有很多规律，那这规律有一些什么共同特征，它那个费曼是从这个角度来对恒进行一个对发展到1950几年，其实有些东西到今天基本上还正确，它的一种物理的规律有些什么具有共同特征，这就相当于是一种恒切面的一些介绍。那么这个是这本书它主要的一些内容，它首先在分析从重力的定义来做一个分析，介绍这个重力怎么被发现，然后就逐步的来介绍说这规律呢，首先第一个他发现都可以写成数学方程式，这当然是物理的一个非常大的特征，甚至有很多物理学家认为说我们自然界呢原来是上帝原来是一个数学家，因为他对一些规律呢全部都是可以用数学的方式来表达。然后再来的话就是有了这个数学方式，用数学方式来表达，那我们接着有很多物理的现象，这个物理现象基本上都可以用数学方式来表达。然后他就提出几个，一个是有守恒力，对吧？那就举了很多构造化的守恒力，对吧？那其实守恒力的我们最刚才是以前谈过最熟悉的一个守恒力应该是能量守恒力，或者最早被发现的是能量守恒力。那除了能量守恒力以外，后来发现在适当条件下动量也可能会守恒，或角动量可能会守恒，然后后来在主要在基本知识里头就会发现有很多东西守恒，对吧？啊，比如电量的守恒啊，然后有一些重质数的守恒啊，轻质数的守恒啊，还有很多东西啊，那个基本知识的一些守恒的规律。那所以这个守恒规律呢，如果你现在发现跟前面来讲物理规律都可以写成数学方式，那这守恒规律也可以用数学方式来表达。那从这个表达里头就发现当你要表达有一些守恒的现象存在的话，这个数学方式就会呈现出，注意这是数学方程式，描绘这种守恒力的数学方程式，这样的一个方程式就会呈现出有一些对称性。对称性主要是说描绘这些物理规律的一些方程式它具有一定的对称性。所以并不只是说当然有的系数他会讲说是物理现象有一些守恒的，像比如左右守恒，就所谓的余生的守恒，还有一些平移啊旋转的守恒等等之类，那应该的对称。但是呢其实更重要的这些东西都可以用数学方式来表示。那还有更多东西呢，你比如说是那个在基本字典里头所谓的核子数的守恒啊，那这些东西守恒它弄在一个所谓的一种特殊的空间，那这特殊空间呢就基本上不是我们物理空间，也不是我们过去所能够了解的一些空间，但是呢它仍然具有一定的守恒性。那这个守恒的连带的对称性啊，这样对称性跟守恒的关系就发现非常密切关系，或者一一对应，也就是说你有一个守恒力当然背后一定有一些对称性出现，
那反过头来，如果说描绘这样的一个物理现象的一个数学式，它具有或数学的函数，它具有一定的对称性，那就表示它大概有些东西被说完了。那这个东西就变成对二世纪的整个物理的发展，等于说提供了非常大的帮助，或者说我们甚至可以讲说，二世纪的物理的发展呢，大概很大的部分就是沿着这个轴线在发展，也就沿着说对称性来发展。那么从爱因斯坦相对论，也都可以从这个室内对称性角度来讲。那么到比如说我们知道，1950几年的一个非常重大的一个突破，就是李世道、杨志林他得诺贝尔奖的根源，那就是在遗称。那就发现遗称里头，它对称性有些地方，有些时候在热作用力的影响下，有些时候它并不守恒的，并不它的对称性是被破坏的。所以就遗称这样的一个物理量呢，它就 parity 它就不完全的守恒。那这些东西是过程啊，二世纪或整个科学发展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内容，对吧？那么这本书接着要谈说，也并不全部都对称哦，还有一些东西，比如说时间之轴、空间之轴，觉得对称性成长是还是能够承认。但是刚才讲过，像李尚阳之前他所说的遗称，就是左右对称，也就是空间的轴就发现有时候不对称，但是更早就发现时间之轴更不对称。那么时间就是所谓时间轴的最那过去跟未来是不是对称，就是说你知道过去跟未来不会对称的，对吧？你知道你可以记得过去，你不会记得未来，你可以影响未来，你不会影响过去的，所以你知道一定有些不对称。那这个不对称的话，那就是他有人谈到时间之轴为什么不对称。那这个不对称事实上是跟刚才谈的就是热力学电运动力的结果，对，因为热力学电运动定律事实上是会才产生时间之轴的不对称。那这个东西都非常有趣的一个现象。那这个东西 OK， 又可以回到跟刚才 entropy 这个概念有关的东西来了。然后最后再谈这本书最后一个是在谈因果力跟后燃力的问题，那就是量子力学这个发现，然后就相当程度的改变了人类对所谓科学的一些概念。过去认为科学那是都绝对是严格的符合因果力，因为因果力所以你才可以预测，你才知道说它未来什么时候会发生到什么地方。比如说这个哈雷彗星什么时候会再重新比较到近日点，一直我们可以看得到等等之类，那些都可以完全预测很准，那这个就是高度的因果力。可是后来发现其实在原子分子的世界或者是在纳米的世界里头，那这个因果力实际上说法有点限制，那有些就要去显示出来后燃力出来，因为像后燃力，所以你有一些跟我们在熟悉的现象很不一样的东西会出现，比如说包括所谓纳米材料，它的一些特殊性都从这个上得来的。好了，那我想时间已经差不多了啊，我觉得，总之我要提到一点，就是说这简单做一个总结，就是说。那个在我们阅读科普书籍的时候，我强调就是说不要只读一些纯粹的信息性资讯性的科普书籍而已啊，那个东西当然也很值得看，不是说不能看，但是呢我们还需要在推动科普工作推动科普的阅读的时候，希望能够进一步能够进到比较是有一点比较基础知识性的。那基础知识性的怎么阅读，那我就会提到说最主要就是一个是从历史中切面来读，一个从知识从切面来读。那么这个是大概我今天跟大家分享的地方，那我想应该留一点时间看看同学们有什么指教或者什么样的问题互动。好，那我的报告先到这里，谢谢大家。因为我们那个易主任他就是有好多会要开，然后一下，你不要用我这个了，没关系，这个是好。好，所以接下来这个Q&A 的时间，还有今天整个结束，就由我这边为大家服务。那我是物理系的朱庆琦，然后我自己听完整个演讲，觉得。我有一个感觉哈，就是我不晓得你们有多少机会可以，就是真的，就是在你还。
还在就是你是年轻的时候，你就可以遇见那个世代的传奇人物。那其实林孝兴老师就是刚刚易老师讲，他真的是一个传奇人物。那我桌上其实有两本，就是当初那个科学月刊发行的这个应该叫做副科版，我可以给各位看一下这两本，就是大家可以看一下，它这个第一本哦，是创刊号。对，这个创刊号是59年之前的，民国59年的一月出版的。我相信在座应该那时候没有人生出来。好，然后这个是创刊号之前就是先试印的这个版本，两本非常珍贵的这个杂志。当然，这个虽然是副科的，可是可以让我们稍微感受一下那个时代。那前一阵子钓鱼台也很红嘛，你们大家就觉得，哎，我怎么可以在这个时代看到一个钓鱼台那个时代的人？其实就在各位眼前。所以我想说的是，你们可能会听一些大师演讲，然后会有不同的收获。有一些人的收获不是知识面的，就像我们刚刚讲的，你得到一些新知等等。那有一些人的收获可能会是在就是你受这个老师的影响，你感受到他的热情，然后从此可能对你的人生就有不同的，你会看到不同的风景，然后你会有不同的体会。那我自己是今天这场演讲，不管在哪一个面向上，我自己收获都很大。那所以接下来我们开放一点点时间给大家，就是跟我们林孝兴教授有一个互动，哇，请把握这个难得的机会。有没有同学或者是我们的同仁想要跟我们分享一些，或者是有一些新的感想啊，或者是想要提问，请不要客气。对，这个朱老师问了一个啥问题哦，先跟大家抱歉，就是老师站在台上不应该问各位有个问题这种啥问题，因为就会出现刚刚那种场面。就是我再次强调，这是一个蛮难得的机会，你有任何问题都可以提问，不管是刚刚跟演讲内容相关的，或者是对我们林孝兴教授在整个科普阅读或者是科普活动各方面的这个推广的工作有兴趣，都可以提问，或者他这个创办这个科学月刊的这个心路历程也可以问，有没有？尤其是年轻的同学嘛，你们是最有资格问问题的啊，你知道为什么？你不管问什么，人家不能笑啊。等到你呢，比如说三四十岁，你就会开始更害怕人家笑你问的问题。当你还是二十几岁的时候，其实你问什么，大家都觉得 OK 啊，对，这么年轻。啊，小朋友，有没有要问的？大家看起来非常认真的在填写我们的问卷啊，谢谢大家。是老师有没有什么还要再加码分享给我们的，或者是一些语重心长的这个提醒？没有了，我这样子，其实最主要是大家随便聊聊都无所谓嘛，聊聊天，还是。或者是你建一个方向吧，还是怎么样？我建一个方向。可以可以。好，因为今天的主题是一人一科普，人人聊科普。那我相信在座应该能够愿意同意一句话了，就是有一些科普书籍真的很难读懂，尤其当您不是这个理工背景，即便你是理工背景，我举个例子。我是念物理的，我去读那个生物的，真的是会发疯，我自己也是读不懂，所以也想请教那个林老师，就是如果我们去读这些科普的书籍的时候，那我遇到一些专业知识上很难去突破，甚至很难去领略，这个时候有没有什么方法，或者是过去的一些经验可以分享给我们？那个这个是常会碰到的一个问题的啊。那这个在今天相对说来应该比较容易克服了，有两个克服的方向啊。第一个方向是说，其实现在网络很发达，
你如果有些名词不懂或什么之类，你 Google 一下，马上就找出来了啊。所以这个相对比较容易的。那以前如果碰到什么地方，你被卡住就卡死了啊。我记得我在高中的时候啊，练数学啊，其实在国中的时候了，嗯，当时叫初中啊，当时开始先练一点，比如那个行列式，练一些大代数，高中的代数。那练到行列式，我就觉得这个东西怎么奇怪，为什么那么多数目排在一起？这是人怎么会发想出这个东西出来的？那当时被卡了很久。其实这个问题在那时候脑袋盘起来很久。那后来当然是你练了那个线性，那个线性代数，或者练了以所谓的线性变换 （linear transformation） 这东西，所以啊矩阵啊，你才知道哦，这个东西是怎么来的。那开始我练到这个东西，其实都是自己摸索了很长很长的一段时间，很多年一直搞不清楚，就是为什么有这样的要把这样数字这样爬在一起，而且弄出一个非常复杂的规律，就是说它的这个代表的一个数目字是什么，它乘上那奇数牌跟偶数牌有个正负号这样，然后再怎么相乘在一起，搞得非常复杂，说怎么会想出这个东西来的。那后来才比较知道这是怎么样一个来源。那所以现在当然是相对容易，但相对容易有些书可能也没有写得很好，有些这方面的交代也没有交代得很清楚，还是有这个问题存在的啊。这是一个。那第二个解决的方法，我的建议是说，最好我们组织一个读书会，一个读书会，大家来切磋一下，你很多你自己不懂的，说明别人刚好他比较清楚，马上就可以来回答。那所以我是比较鼓励，就说啊，科普书你自己一个人读，真的是我说问过绝大多数人读了一半的话，碰到一个困难，一过不了关就放弃了，这样的例子非常多非常多。能够如果能够坚持下去，我觉得我们办一个读书会是比较可容易坚持下去。我刚才在开始之前，我先跟朱老师有稍微聊天嘛哈，就是说前年事实上是因为科协一干四周年，所以在这个考虑之下，我们才推动科普书籍阅读运动。阅读运动，我们希望各地方能够来成立一些读书会，所以希望同学们呢，你们如果有兴趣的话，自己组织一些科普读书会吧，大家好共起来读一些东西。那我自己经验也是这样，我刚才跟朱老师谈过，我也从去年开始，也是应该前年科普书籍阅读运动，所以去年的话，我就跟一些国小的老师来组织一个科普读书会。这科普读书会，这些老师们也绝大部分都不是念科学的，只是因为你知道国小的老师呢，他很多地方他要专才啊，那他要通才的，就是说国小老师他有些没有分科分得那么细的。因此呢，你纵然是念国文的，本来在师范学校教学的是国文的，现在为止你还的是有时候科学东西学生会问到你，有时候科学课你要来上，所以他们就一定要懂一些科学，所以他们有这个要求。但总之就跟他们办了一个科普的读书会，我觉得其实大家都很有兴趣，因为遇到一些困难，有不同人，你不懂告别人又可以懂一些，你资料没有找到，别人告找到一些适当资料啊，从网络上找到资料，这样的话就大家互相督促互相鼓励，那这样的话比较容易克服，比较容易坚持下去。所以我觉得第二个方法就是形式上最好组织一些读书会，就比较容易克服啊。好，谢谢。那其他同学们有没有什么？各位或者老师们，其他老师、同学或者什么之类，还有没有什么问题？好，这边有了，很好。好，就三本一下。就林老师，我想请问一下，就我们从这个科幻小说中学到的这种，就里面提到的这种科学知识是正确的吗？那就不一定了。那就不一定了。有些科幻小说呢，它大概是，或者很多小说都这样。我随便举个例子啊，比如说科幻，你说金庸的小说，有时候在讲武功啊，或者武侠小说，武功他开始讲的都有点道理啊，后来就从那个道理就变成是完全没道理了。比如说他那个有一本什么《倚天屠龙记》，他就讲说那个主角在一个地方，那有大力士抛很重的石头要给他。然后他就说哦，他就想到说武侠里武功里头有说的四两拨千斤，而且拨千斤他就把拨千斤乱引用到他可以把那个东西脱下，可以又抛回上去，那这个是毫无像样的概念。四两拨千斤并不是你能够用这种方式来改的，对吧？所以那个东西就是文学的文学家的做法常常是科学知识不足，
那金庸很显然是科学知识不集合的啦，啊，那所以他会犯这个很明显的错误，这是不可能的事情。你大概知道，当然有一个向量的概念，你就知道这是不可能的事情，对吧？那但是一般出来，你说思想破镜只是在说你一个力很大的时候，你用的力量把它方向改一下，那因为你速度很快啊，那个一个力量很重或者很快速飞过来的东西，你力量稍微把它开一下，那破了一下，它隔了一段距离以后，它距离就那就打不到你对象了，或打不到你本来要打的那个人。啊，讲到你好像说，那思想破镜是很可以把一个很重的东西就把它挪开。这些有这东西做类比或过误的推演，那就变成说他好像可以把它掉下石头，他用思想破镜的方法又可以把它抛回到空中，那是完全不可能的啊。所以有很多科幻小说也可能会犯了类似的毛病，所以科幻小说有些读要稍微小心。科幻小说常常就说，因为他也很容易自我解说，反正是个妄想嘛，你不要把它那么当真。所以科幻小说常常是给你透过幻想也给你有些启发，但是也要小心，科幻小说有很多地方写的都是不是正确的，也会违背科学理。啊，有些科幻小说呢，或者介在科普跟科幻之间的，比如说像那个Mr. Thompson 哈，那个《汤姆森历险记》之类的东西哈，那个就去搞冒险的那一本。那他是假设说嘛，他要来陈述，比如说相对论的一些现象。所以假设速度光速不是那么快，光速比较慢，那很多相对论现象你就可以呈现出来，对吧？因为你现在速度太快，你光的速度是一秒钟30万公里，可以绕地球7周半，所以你不容易看到达到那么高的速度，所以相对论效果你就显示不出来。那倘若说他写的科幻，他那个也算是科幻，他就妄想说，哎，那个在一个世界里头，那光速没有那么快。但是还既有光速一样的其他的性质的话，啊，马克思韦德算是解释，只是那个速度不是30的10方米特罗西坎，只是不是到那么高，而是可能只是为了30的10的20方，啊，只是在这里。如果这样的话，很多相对效应我们在日常生活就可以感受到。那所以他就用这种方式来说，哦，假如一个旅行者他到了一个这样的一个国度里头，他当然做梦啊，那到了这样国度，他就发现很多相对论效应的出现。啊，人会被受变，什么时间推动啊，年纪会改变的，这些相对的效果就纷纷都表现出来了。啊，这样的啊，就比较没有违背科学原理，但是他也一开始就明白跟你，或者某种程度他后来也会提醒，这个只是在假设光速如果假设变慢，就相对的效果就会出现。啊，他实际上主要是在说，借用说用这种方式来告诉我们说相对论大概会是什么的情况，来用这种方式。那如果这样的话还可以的，那有些呢就是乱猜了，特别现在越来越多就是弄说什么虫洞啊、时光旅行啊、回到过去啊，有很多东西事实上是不可能的啦。就是理论上也许是可能，那实际上是往往性的不可能的，但是就很容易做出这个东西出来。因为你知道吗？那个，如果在一个虫洞这样的话，是一个重力场非常大的扭曲状况，你到那里的你所有的分子原子你都被撕开了，你怎么可能你活都活不下去的？所以像那个什么，像那个 Steve Jobs 那个 Hawkins 的那个时间简史，他就会提到嘛，他说你如果要真的是要到那个黑洞附近去的话，你根本不可能嘛，你要一进去的话，你就被拉成像一个 spaghetti， 像一个意大利面那样一条，因为人的你脚已经很深了，你头早就被拉成这样子，早就死翘翘了，根本活都活不了，这是完全不可能的事情，对吧？那他当然，他只是为了，有时候为了应用一个原理。他把这个原理夸大，其他的违背科学常识的东西他就顾不了了。科幻小说有很多是这样，因为写科幻小说的人，当然有科学家，但是有很多不是科学家，他是从科学里头一个特定的一个原理或什么之类，他得到一些灵感，他就在那里发挥起来了，就这样就会有问题。所以在写看科幻的东西要稍微小心。基本上说来，我在推动，因为科幻小说我觉得常常有些东西真的写的这个毛病很严重。所以我通常我比较不会推崇科幻的东西，我比较提倡的是科普的东西。啊，当然话说回来，科普书也有一些写错啊。啊，我在那个十几年前，当时有一个出版社啊，他翻译了一本书，叫我来去审核它。我审核的话，那个翻译的人呢，实际上是有很多地方译错了。啊，有些地方后来查看原文，连原文作者都有些弄错的地方。
其实美国人他们也有些也会容错，因为有些科学东西的确要把这种掌握法也会有问题。但是相对出来这样的比科幻小说来讲的话，科普的作品弄错的比例还是少很多很多啊。那科幻东西常常被会过度引申啊，因为他反正幻想嘛，所以他就很容易觉得反正我是幻想，就随便弄弄无所谓。所以如果大家来阅读科幻小说作品，要特别小心的、啊，有的东西真的是不敢相信的啊。那有没有其他人？好，没有了。教授你好。教授你好，想请问一下，就是你觉得说像我们有些算命啊、血型、星座这些数据，它有没有科学的依据？或者你还是觉得它是这些统计学而已？因为很多人都觉得它很准，而且它是一种常态。谢谢。第一个，这个答案其实很清楚，完全不可能，是完全不科学的。而且第二个，统计学这个对是乱掰的。统计的情形是这样，你说。统计它是背后有一些规律，这规律有一些因果关系存在。就算量子力学里头，它还是有一部分的因果关系存在，不是完全都是纯粹都全部都是随机的。那所以它还是有规律啊，所以它有许多规律规型啊，它并不是随便乱来的。那至于古典力学，那是非常严格的 causality， 非常严格的因果关系。那只是因为它太复杂，你把说这些关系，就是刚才讲。每一个因果关系就是用 F 等于 ma 来表达， F 等于 ma 你知道是一个二阶的微分方程，而且我说你把它弄出来的话，你有两个那个待定数，就是在 initial state 就是它的初始位置跟初始速度。你有了这个东西，你整个微分方程你解出来以后，再加上这个东西，你就可以知道任何时间它的位置跟速度。知道任何的时间、位置、速度，其他的物理量，比如说动量、角动量等等各方面能量，这些基本上都可以算出来。所以就是说，你可以从现在的初始条件，你就可以知道后来未来任何一个时的条件。那初始条件可以来决定我们现在的动量、能量等之类，也就是说，现在动量、能量等之类，就来决定未来任何一个时刻这样。因此，我们就说有一个很清楚的因果关系在里头。这因果关系因为太复杂，因为每一个指点或每一个分子，它都如果根据古典力学来讲，它 F 等于 ma， 这是一个向量，就等于三个方程式叫联立。那两个指点就六个方程式。刚才讲过，那你通常一个随便的一团空气、一团水或一个任何的东西，就差不多十二三双这么多个，你根本就解不开，因为解不开你才用统计方法。它是统计方法，但是它背后事实上是因为有这个牛顿的规律在里头，所以你才能够统计力学才会变成相当可靠的东西。但是一般你说算命这个东西没有这个背后的因果关系，不可能存在。所以大家都是只是说对统计学误解，其实统计学可能完全是 correlation 的，完全只是一个相关性。这个相关性事实上是没有背后，其实是没有因果规律才存在。所以统计学常常会弄一个笑话，就是说一个人的长寿跟什么哪个地方的物价会有什么相关性什么之类的，或者是什么错位啊什么的，常常这些你想都不可能有关系的东西，它就可以把它凑在一起。因为你这些那个统计的东西，你弄出来好像是有一点，它弄出来的话的相关系数，它的 Pearson 的 correlation efficiency 它可能是好0.6或0.7以上。啊，你就觉得，这好像是有一些预测功能，其实这个是巧合。就说你真正的统计啊来讲，应该是它背后它有一些规律或有一些一定的因果关系存在，这样统计你才能够说它有一个统计学上有一个预测的作用。那我们现在一般所说的算命啊，或者星象啊，这个一般很多人都说这个用统计方法，这个其实说胡扯，他不了解统计才会这样讲的。那你说像星座？那星座我们都知道，只是因为我们这个宇宙，我们这个太阳系，我们这个地球所在的太阳系，在那个我们的这个本银河系有的位置，如果你在不同位置，你看到的星座的情形就完全不一样。那怎么可能会影响你的命运呢？何况我们再加上说，那个从那个星座的距离那么远，那最近我们的那至少是4.2光年，4.2光年那个星还看不到，那个恒星还看不到的，我们看到大概是一两百光年以上的。甚至几百光年的，
还有更多的是在几千光年、几亿光年、几万光年嘛，对吧？我们知道这个银河系它的半径大概是十万光年，啊，所以很多星星在那边。那其实我们这么遥远，你说那个星座看起来哦，这几个哦，这个大熊星哦，什么双子星，它这样的一个形状，这些星星的光线，我们现在看到的，它都是差不多是几百年前、几千年前发出来的。那时候我们都还没有出生，怎么它可能决定我们的命运？怎么可能来决定我们的性格？这不可能的事情。所以这个星座这个完全都无稽之谈，没有科学的依据的，很清楚是完全没有科学依据。好，还有没有什么其他的问题？其他的？同学们有没有其他问题？最后一个问题，因为时间也差不多。好，没有，没有，我就做 我自己小小分享一个心得，就是刚刚这两个问题哦，就是有关，就是科幻小说，我觉得你就是把它当做，就像我们看魔术的时候，我们会知道那个人在变魔术。他真的把人变不见了吗？倒没有。他真的把那个刀子穿过那个人的肚子吗？没有。可是你会看起来会是，那我觉得科幻小说也不是不能读，只是你读的心态你自己要知道那是科幻小说，你还是可以获得很多乐趣，因为它其实还怎么讲，可以刺激你一些想象力吧。那只是最后科学的进程会不会照科幻小说说的那样发展，多半不会。我举个例子，古时候人都很喜欢飞，都想要飞，那最后人类有没有飞起来？有啊，我们现在每个人都有机会坐飞机啊，对不对？只是我们飞起来的那个样子跟古时候的人想象那种就是像鸟一样那个翅膀在天上飞是不一样的。所以最后科学会以什么样的面貌去改变你的生活，这点我们不知道。但是我觉得如果你真的很有兴趣，然后你朝你的目标前进，然后去一个可实现的目标，就说我要让人飞上天空，也许最后我们就发明了飞机啊之类的。或者是你可能会想说，哎，怎么有一个人他可以有什么一百个分身，一个在纽约，一个在巴黎，一个在台湾，一个什么？当然有啊！你现在随便打开一个电视，可能我们林教授现在出现在这边，然后那个台大正在放他上一次的演讲的这个录影带，哦，可能那个纽约正在放他什么的什么，就是他可以同时出现啊，只是出现的方式跟你想象的不一样。对，那再加上现在科技又很发达，我们甚至可以做一个 3D 的那个老师在这边，但是我们自己要很清楚，那个不是真的一个人在那里，这样就好了。我的想法是这样子，然后什么星座啊、算命，就是知道它不是真的科学，我觉得无所谓。就像我们还是会，我们还是会过中秋节，我们还是会过端午节，有些东西不需要太就是应该这样说，这个世界上不是科学的东西不代表它是坏的不好的，就是比如说我很尊敬林老师，尊敬这件事它不是科学，或者是你很爱你的小孩，爱这件事情你怎么科学，你怎么量化，但是不代表这不是好的东西啊。大家要怎么讲，就是要了解东西是，就这个到底是不是科学，但是也要知道科学并不是代表你生命的全部或整个世界全部，但是我们要区分得很清楚，你这样子做这件事或解释这件事，它是不是科学的方法或者是福音科学的精神。那同时也不要偏废说硬是要把所有东西全部是科学就是不好，我觉得这样理由对了。好，这是我自己个人的一点点心得也跟大家分享。那会后如果各位有什么问题，我们还是欢迎您可以留下来，然后跟我们林教授请教。那最后呢，这个科教中心跟我们通识中心这边有一个感谢状，那要谢谢我们林教授，那就借各位的手，谢谢。好，谢谢老师，谢谢。好，那后面要干嘛？我请林英来宣布接下来大家要怎么样。